我这是……陛下醒了，您这是在养心殿，刚陪摄政王用完酒宴呢。酒宴，我穿越了，还成了夏明帝。可怜我的前身竟遭太后和他弟弟摄政王逼宫谋害，落得身死族灭的下场。这是太后送来的安神茶，说是能让陛下睡得好一点。太后毒害先帝和我受宠的母妃，再以母后的身份把我扶持成傀儡皇帝。那个年轻又歹毒的一帮女人，她和摄政王二人逆谋作乱，通敌卖国，让大夏惨遭亡国灭种。安神茶不对，太后不可能如此关心朕。这是养心殿，朕为何不在乾清宫？皇后呢？让开！陛下，朕要回乾清宫。陛下，乾清宫现在可去不得。朕是皇帝，有何处去不得？摄政王已经去乾清宫找皇后了。你说什么？微臣，你要做什么？做什么？还用多说吗？苏宁，你这大夏第一美人，快乖乖从了本王！荒唐！本宫可是皇后，若让陛下知道，他……你指望那个早朝都不能上的傀儡皇帝？你要清楚，就算他来了，也不敢拿本王怎么样。他就是本王和太后手里的一只蚂蚁，捏死他不过迟早的问题。本王跟那个废物可不一样，来，让本王在你身上一展雄风。魏琛，朕斩你吗？陛下。秦洛，不是派人送你去养心殿了吗？识相点就滚回去，别坏本王雅兴。魏琛欺辱皇后已是死罪，还敢出言辱朕，你就不怕朕诛你9族吗？陛下，话留余地。明日摄政王酒醒，若记得此事，告发太后，与你不利。诛我9族，凭你一个连龙椅都没做过的无用傀儡，让你做太监，现在就得去做太监。给老子闪开！听到了吗？朱左，你敢打本王？秦洛，明日早朝，本王和太后要把你贬成废人。穿越而来，依旧无权无势，早晚要死，不如拉个垫背的出口恶气，不做傀儡皇帝，死也死在硬气，无愧列祖列宗。明日早朝，此刻朕还是皇帝，你就活不到明日。我命根子！你要干什么？够了，陛下再下手，太后不会善罢甘休，恐怕祸及陛下性命。宿主重生，霸气外露，激活帝王系统，需要不断达成签到任务，获取奖励，直至完成征服全球的帝王霸业。系统签到奖励，助朕完成帝王霸业。是的，请宿主为你的无上霸业掀开帷幕吧。果然是酒壮壮恩待，本宫一点波利害关系，陛下就变回从前一样懦弱。哈，秦洛，我要杀了你！我要禀告太后，杀了你！好啊，那朕的帝王霸业就从你这里开始吧。拖走！完了，都完了！陛下，那可是太后的弟弟啊！首个签到任务，在金銮殿坐上龙椅，奖励获得武学大宗师修为。没事，朕明日会亲至金銮殿。去金銮殿又有何用？你认为太后会相信你的请罪，会偏袒你吗？请罪？朕是去问罪，朕要把太后从老子的龙椅上拉下来，让她明白谁才是皇宫的主子。陛下昨夜酒后失态，出手伤了摄政王。今日摄政王坐席听政。皇帝如此行事，有失体统，想必将来也是治国无方，贻害社稷。今日朝政
哀家就与各位谈谈废帝一事。至尊之位，早该换人了。太后言之有理，自陛下登基以来，各地灾情不断，怕是惹怒了上天，以示惩戒。既然如此，不如改立摄政王为帝。摄政王德行双修，有帝王之相，再合适不过。不可！尔等身为臣子，竟敢公然讨论废帝，如此行径，形同谋反。苏将军是因为女儿嫁给陛下当了皇后，害怕废具失势，才出言反对吧？苏将军身为三朝元老，理应心系天下，不可只图一己之私。你们，老臣忠心耿耿，日月可见。秦洛啊，秦洛，你又何苦因我失了至尊之位？这下是彻底没有翻盘的机会了。废帝一事需群臣表决，若只有苏将军反对，还是要依照太后旨意。堂下可还有人反对？朕反对。秦洛，谁让你来的？本宫不是说过早朝不需要你来吗？注意你的称呼，朕是皇帝，秦陵百官，没有朕在，也配叫朝堂？皇帝，今天之后就不是了。如今百官达成共识，即日将你废除。想当年，先帝在乱军之中将你救下，破例册封为贵妃。朕的母后也对你百般照顾，视作亲生姐妹，才让你在后宫有立足之地。如今你居然敢谋权篡位，妄言废帝！我很好奇，到底是谁给你的胆子，敢坐到朕的龙椅之上？秦洛，你太猖狂了！朕是天子，谁敢忤逆朕，等同谋反。宿主签到成功，即刻获得武学大宗师修为。皇帝冒失闯进金銮殿，不但口无遮拦，还敢对太后出手，实在大逆不道，丢尽整个皇室颜面。完了，本以为陛下可以只是酒后胡话，没想到却真在金銮殿和太后杠上了。这下太后绝不会轻易饶他。皇帝无兵无权，还这般嚣张，简直是嫌自己命太长了。可不是嘛！如今惹恼太后，不仅地位不保，恐怕性命也堪忧喽。皇帝还不赶紧磕头下跪，祈求太后原谅？你一个太监，是怎敢令朕下跪的？咱家是宦官之首，更是太后亲信，咱家的话就是太后的意思。太后，朕记得太祖建国时立下祖训，宦官阉党，后宫女流，二者皆不得参政。现如今你坐上龙椅，宦官更是因为有你撑腰，逼朕下跪，这似乎是死罪啊！皇帝，你待如何？好说，让百官评评，朕方才所言对还是不对？对，陛下所言的确属实。陛下，臣倒是想提醒您一句，您如今无兵无权，若无人认您这皇帝，您当不成皇帝。完了，秦洛这突然的行为根本吓不住他们。也是，皇室威严都已尽失，这种等级的威吓不过是引火烧身，已然没有作用。皇帝，看到了吗？谁会支持你？谁敢支持你？若是想死得好看，就尽快从这龙椅上下来，将太后扶回去。否则，以咱家5到8品的实力，动起手可就没轻没重了。8品。又如何？你，朕肃清朝堂，就从这个祸乱金銮殿的太监开始。现在，谁赞成？谁反对？这！皇帝，你竟敢杀了高公公！皇帝居然真敢动手！高公公可是5到8品强者，还是太后身边的红人，居然说斩就真斩了，定是趁高公公一时大意，否则怎么可能得手？皇帝，
你趁高公公不备，当堂动手杀他于金銮殿，简直是暴君所为！皇帝暴起杀人，如此心狠手辣，放任下去，恐怕后患无穷。就算现在一时情急，被逼疯了，也不能再留，得想办法解决掉他。皇帝，你眼里还有王法吗？今日之事若传出去，天下都会说大夏又出了一位暴君。王法，朕说的话便是王法。从明日起，朕让谁说话，谁才能说话；朕让谁下跪，谁便不能抬头。希望尔等明白，谁才是你们真正的主子。退朝！今日之事不会就这么算了，皇帝，你等着瞧！从明日起听他的，皇帝恐怕明日是活不成了。没错，今日太后没料到皇帝会突然上朝，等太后回去做好筹备，皇帝可就没人保得下喽。陛下今日惹恼太后，和她翻脸，明日必死无疑。翻脸又如何？朕早已不是当初那个傀儡皇帝。没想到我做了这么多年布局，拉拢少数官员，为我父亲招兵买马，开始积攒实力，想徐徐图之，却被你这次的冲动毁于一旦。首个签到任务达成，激活下一个签到任务。任务在太后寝宫卧睡一夜，奖励紫禁城3万禁军兵权。皇后勿忧，朕有办法。陛下被架空大权，能有什么办法？还是先考虑一下自身安危，不必撒谎安慰本宫。朕可保证，今夜过后会给你一个满意的答案。交代你们的事情，可都办好了？禀公主，都办好了。那便好。现在大夏已牢牢掌握在本宫手里，只要明天除掉那傀儡皇帝，大夏就是本宫的大夏。贸然除掉皇帝，会不会对我们的谋划有影响？影响？谁会在乎那狗皇帝死活？哼！朝堂腐败，重臣被本宫收买，藩王势大，军队为本宫所用，士族党权，书生报国无门，灾情不断，百姓怨声载道。加上傀儡皇帝一死，大夏只会乱上加乱。届时，我们莫西铁蹄长驱直入，踏破中原，取而代之。果然，非我族类，其心必异。既然一切部署妥当，属下这就回去禀报莫西大王。朕这还没尽地主之谊呢，别着急走啊。皇帝，你怎么会在这里？原本朕是想就今日废帝之事前来问罪太后，没想到恰好撞见太后私通外敌，可谓罪加一等。你一个人来找本宫治罪，简直笑话！哦，太后还不认罪？方才你们的对话，朕可全听到了。听到又如何？死人可不会把秘密泄露出去。你这是想要弑君？本宫本想明日动手，没想到今夜你却自己闯了进来，自寻死路。就凭区区几个密探，也妄想拿下朕？哼，真是井底之蛙！本宫的密探，个个都是5到7品以上的高手。叶无命更是5到9品的强者，若不是刚才被你偷袭，杀你如同杀狗般轻而易举。强者，在朕面前，他们不过是些杂鱼，连朕的一根汗毛都碰不到。高公公的下场，就是他们的下场。哼，少在本宫面前托大。高公公那是轻敌大意，才被你有机可乘。这次不会再让你侥幸活下。既然如此，朕便再杀你几条走狗，让你明白朕真正的实力。死到临头还在嘴硬，叶无命，给本宫杀了他！是。
都是莫西1等1的强者，哪怕百名禁军来了，也不是敌手。你竟然……朕说了，与朕为敌，无论是谁，都死路一条。包括你，太后，通敌卖国，明日上朝，朕便将你治罪，你在劫难逃。在劫难逃？你以为坐回龙椅，文武百官就会听你的号令？你不如猜猜，藩王军队为本宫所用，是哪路藩王？朝中重臣被本宫收买，又是哪些重臣？秦洛，你不过是只待宰羔羊，任人摆布。现在任人摆布的人是你，魏嫣然。你私通外敌，朕可先斩后奏。哪怕现在把你贬成废人，供朕享乐，也无人能救你。至于现在，太后，卸甲。皇帝，你想做什么？本宫奉仪天下。卸甲。秦洛，你就算得到本宫身体又能怎样？有本事你杀了本宫！卸甲，卸甲，卸甲！再卸。闪开！什么？朕说闪开！今夜，朕要在此处过夜。太后出去吧。出去？这是本宫的寝宫，你睡这里，本宫去哪儿？出去！出去！朕最后说一次。恭喜宿主天道太后寝宫，待今夜卧睡已久，明日即可获得紫禁城3万禁军兵权。太后，既然你这么自信，朕就让你亲眼看看，明日朕是如何将尔等一网打尽，让你跪下来求朕宽恕。秦洛，你竟敢如此羞辱本宫！明日早朝，必将你除之而后快。怎么，今日早朝还不开始？是无事可奏吗？陛下，太后还未到殿，再等等吧。万一有要事不好决断，还需听听太后的意思。荒唐！陛下是天下共主，有什么不能下旨决断？若本宫决心废帝，皇帝他能下旨吗？臣等恭迎太后。太后，废帝一事昨日已有定论，你再三提起是何居心？没错，陛下坐回龙椅，已是百官臣服众望所归。众望所归。昨日他在大殿动手杀人，分明是暴君所为，群臣不过是被他威吓一时所迫，不得人心。哦，不得人心？难道摄政王觉得朝中重臣都是以太后为尊？那是当然。如今我已命3万禁军包围紫禁城，你无兵无权，谁又会站在你那一边？什么？禁军围城？太后，你这是逼宫谋反！哼，逼宫又如何？本宫今日定要废掉他这傀儡皇帝！呵呵，好啊，既然如此，就让朕看看，到底有多少人支持太后，又有多少人是忠于朕的。陛下，去吧，支持太后之人，站到他那一边。皇帝，你看清楚了，这大夏究竟是谁说的算？陛下，太后把持朝堂已久，又用利益笼络人心，
最重要的是，外面还有3万禁军围城，形势所迫，你跟他赌，输定了。无妨，朕就是要看看，朝中究竟有多少是太后的人。陛下太冲动了，我们受制于太后，本该徐徐图之，现在掀桌子，无异于以卵击石。唉，陛下太过年轻，意气用事，正中太后的激将之法。算了，唇亡齿寒，要死就跟你一块死吧。这皇后倒是忠心。唉，陛下才疏学浅，一无所长，而太后聪慧过人，母仪天下，怎么选择再清楚不过。没错，太后继续垂帘听政，匡扶大夏，才是人心所向啊！哈哈哈，识时务者为俊杰，诸位大人选的没错。看到了吗，皇帝，你还有何话说？都站好队了是吧？一会儿要换，可来不及了。哼，垂死挣扎，就算你跪下来磕头，也不会有人再站到你那一边。朕只是最后确认一次，以免待会儿挫伤无辜。事到临头，还不忘给哀家找乐子。放心吧，皇帝，只有苏家的2个蠢货和几名前朝留下的老骨头站在你的身边，不会有其他人枉死。4大禁军统领，来得正好，现在殿内殿外都是本宫的人。皇帝，你拿什么跟本宫斗？恭喜太后，从今天起，您就是大夏真正的掌权人了。恭喜太后！哼，果然都是一丘之貉，狼狈为奸。陛下，现在太后率3万禁军逼宫，大臣们又几乎都站在他的那边，您就别逞强了，还是把朝堂大权交出去，向太后服软吧。陛下，留得青山在，不怕没柴烧。眼下还是先保住性命要紧。明白了吗，皇帝？你始终只能做本宫的一介傀儡，还不跪下求饶？只要陛下低头求饶，太后念在皇室血脉需要人继承的份上，应该不会伤害陛下。朕向他们求情，还是让他们想想，要给朕磕几个响头，朕才能留下他们全尸吧。还在虚张声势，真是不见棺材不落泪。哼，皇帝，今日本宫就让你滚出金銮殿，再斩下首级，吊在朱雀门上，看看谁还敢不服本宫。4位统领，给本宫把皇帝拿下！还愣着干嘛？动手啊！既然都站好队了，那就结束这场闹剧吧。都杀了吧！哈哈哈哈！太后，救命！救命啊！救命！住手！快住手！快给本宫住手！啊！这不可能！禁军竟然不听太后的号令！难怪陛下一直如此自信。陛下饶命！臣等知错了。好了，别杀了，剩下的全部给朕拖到午门，判处谋逆之罪，待午时一到，集体斩首，以敬校友。是。陛下开恩呐，请陛下收回成命！请陛下收回成命！皇帝，这殿内百官可全是国之栋梁，掌握天下命脉，你怎么能说杀就杀？哼，国之栋梁，他们公然和太后你逼宫谋反，罪无可恕，朕如何不能杀？谋反？群臣不过希望能有一位明君治理大夏，才会站到本宫这边，而你独断专行，滥杀无数，与暴君何异？太后说的没错，微臣和同僚们一心为国，绝无私心，没想到竟招来杀身之祸啊！哼，颠倒黑白，你们平日滥用职权，徇私舞弊，贪赃枉法，以为朕不知道吗？皇帝，
说话可要讲证据，没有证据你说杀就杀，以后谁还敢来做官？陛下，在场官员多是出身世家，与天下世子关系紧切，若证据不足，贸然动手，恐怕天下世子都会以朝廷为耻，让大夏遭受动乱。陛下，微臣从未贪污受贿，就连微臣提拔的各郡官员也都兢兢业业，忠于本分呐。是啊，陛下若执意冤杀臣等，臣担心大夏将来无人可用，甚至各地造反呐。好啊，他们在威胁朕，能让朕今后无人可用。听到了吗？这些人，就算你是皇帝，也杀不得。陛下，不要听他们在这混淆是非。皇后，难道你要让天下人都说皇帝是位暴君吗？明日是天下10年一度的鸿儒大会，就在大夏京城召开。届时天下群贤毕至，讨论治国方略，有能者不在少数。若陛下亲临，礼贤下士，一定能招揽到不少可用之才，代替这帮国之蛀虫。任务：前往鸿儒大会，登上大师台。奖励：获得天下第一情报机构6扇门。皇帝就算去了又如何？书生大儒最恨的就是专横跋扈的暴君。如果他妄杀朝廷命官，定然不会有人服他。加上他根本不懂治国之策，恐怕只会在鸿儒大会上闹出笑话罢了。哼，不懂治国之策。既然如此，明日朕就让太后看看，朕如何让那些有才之士心悦诚服，主动报效国家。陛下，鸿儒大会可不如酒宴那般，能趁酒兴大放厥词。是啊，若无才识学，只怕是会自取其辱。皇帝，你真是不知天高地厚，凭你也想舌战群儒？倘若朕做到了，太后又该如何？陛下，现在不是意气用事的时候。若你真能服众，本宫从此不再干政；若你做不到，即刻退位，如何？好，一言为定。不行，陛下，这……哎，皇后，皇帝可是要一言九鼎的，不可轻易反悔啊！陛下太冲动了，难道看不出这是太后的激将法吗？哼，朕是在将计就计，只要在鸿儒大会上说服众人，朕不仅能招到人才，还能罢黜这些贪官。再加上太后不再干政，简直一石三鸟。皇后刚刚不也建议朕去鸿儒大会吗？我是想让陛下礼贤下士，求来人才，不是让陛下去丢人的。陛下肚子里有多少墨水，我还不清楚吗？哦，朕什么身份？人才还要自己去求？好了，如今朕心意已决，今日之事暂且作罢。但明日朕要百官悉数到场，作为朕和太后赌约的见证。臣等领命。臣等领命。夜来自大，明日本宫倒要看你如何在鸿儒大会上丢脸。禁军撤下，退朝。明日鸿儒大会，让你们安排的事都安排妥当了吗？太后放心，明日定会让大儒们将皇帝怼得哑口无言。只要皇帝在众人面前颜面扫地，便会大失民心，坐实他好杀无德的名头。没错，皇帝虽手握兵权，但有勇无谋，在天下人眼中，不过就是个暴君。这次众目睽睽之下，本宫定要将皇帝拉下马来。闪开，闪开，给大人们让道！今年大会怎么这么多人？连朝中大臣都来了。你不知道吗？皇帝说要在今日舌战群儒，商讨治国之策。什么？那个傀儡皇帝也要来？听说他一次都没上过早朝，还能懂得怎么治国？可不是嘛！所以今日上到王公贵族，下到黎民百姓，都挤破头来想看看热闹，恐怕是看笑话吧。哎，你们看大师台，是庄夫子。果真是庄夫子，他可是才高八斗、学富五车的巨儒啊！今日能请来庄夫子授课，实乃书院之幸，大夏之幸啊！毕竟这鸿儒书院的大师台，犹如天下读书人心中的圣坛，只有学识渊博之人才配登台授课。还要感谢2位大人，能给老夫等人机会，
与皇帝一辩时政。皇帝向来不学无术，以诸位之才，定会将他说的理屈词穷，无言可对。看来今日之后，庄夫子和诸位大儒就要名扬四海，载誉天下了。皇帝陛下，太后娘娘驾到！看到没？以庄先生的学识和身份，连太后见了都要礼让3分。就是，哎，你看皇帝。见到庄夫子为何不拜？陛下是对天下读书人不敬吗？儒中重礼，身为大儒，你们难道不明白，除了朕，谁都不配站在这高位吗？宿主签到成功，即刻获得6扇门情报机构，片刻可知天下事。没想到皇帝竟如此傲慢少礼，粗鄙不堪。就是，还辩论治国，我看就是个蛮横不讲理的暴君。皇帝，庄夫子可是天下读书人敬重的大儒，学问高深，号称天下师长，你怎敢如此无礼？快从大师台上下来！天下师长何以见得他的学识要比朕的要渊博？书中有云，能者为师。以朕的才学，才该站在大师台上，受天下读书人敬仰。荒谬！老夫读书数十载，陛下年纪轻轻，竟想在学识上赢过老夫。没错，今日朕来书院，正是为了一辩治国之道。好，既然陛下如此自负，那大会即刻开始。不急，待朕先传一道口谕，便是这名单上的人。去吧。怎么，陛下是怕了，要去请高人出山？哈哈哈哈哈！也对，毕竟陛下才疏学浅，单靠自己如何辩得过庄夫子？哼，刚才说的那么威风，现在却要去搬救兵。皇帝，别忘了昨日的赌约，你若不亲自上场，便算你输了。凭朕之才，还需他人相助吗？陛下若有真才实学，为何登基至今碌碌无为？早前太后独揽大权，何来朕碌碌无为一说？太后心系天下，垂帘听政乃是应当，不然靠谁治理天下？当然是朕。靠陛下！北境匈奴入侵，掳掠百姓，南蛮部落势大，频频造反。江南洪水泛滥，水淹千里。西域荒漠严重，风沙肆虐，晋军军饷不足，国库告急。中原更有各路藩王拥兵自重，不听朝廷调遣。如今的大夏，正是内外交困，民心不稳。综上所述，陛下能否告诉众人，这天下到底该如何治理？长篇大论，果然是有备而来。这些难题连本相都毫无头绪，他一傀儡皇帝怎么会有？大夏积弊已久，牵一发而动全身，贸然行动只会动摇国之根。出题谁不会？庄夫子既然看到大夏这些困境，可有解决之法？诸位大臣呢？现在是老夫在问陛下，陛下何以反问他人？看来陛下是答不上了。别说是他一个傀儡皇帝，哪怕诸位大熟，恐怕也想不出对策。当然，若有人能想到对策，大夏国力何必衰退至此？明白了吧，皇帝？大夏不是你能治理好的。皇帝讲不出治国之法，就要依照赌约退位让贤，交出皇位。在此之前，还要陛下先从大师台上下来，陛下没资格站在上面。满朝文武和天下才子都束手无策，更别说是陛下。看来今日陛下真要被废掉了。还请太后下旨废黜皇帝。真是聒噪！朕何曾说过没有治国之法？你有办法？你刚刚还要反问众人，能有什么办法？朕不过想看看尔等是不是真的一群酒囊饭袋。结果不出所料，国之大事，攘外必先安内。对内，江南水淹，需兴修水利，开仓放粮；西域沙化，则退牧还草，封地育苗。军饷告急，便派兵屯田，自给自足，如此可安民心。对外，派使者与北境匈奴商谈，互市获利，各取所需。派学者向南蛮部落教书，育民识字，开化民风。同时，两边派大军压境威吓，软硬兼攻。
待大夏休养生息后，再一举平定。好，有理有据。没想到陛下能如此深谋远虑，过去竟是我小看了他。至于各路藩王，颁布推恩令，让藩王之子可继承其土地、军队、财产。如此一来，他们自会互相争斗，日渐式微。朕以此为国策根本，谁有异议？王夫子，朕的回答你可有反驳？老夫无话可说。如此治国，大夏复兴指日可待。陛下圣明。陛下圣明！陛下圣明！你们不对，兴修水利、开仓放粮、派出大军，这些处处都是要钱要粮的。如今国库空虚，老臣作为户部尚书最清楚不过，大夏何来如此多的钱粮折腾啊？是啊，是啊，若有钱财，本相何至于无法出谋划策，为国分忧呢？不错，皇帝，你没有钱财，这些不过都是纸上谈兵，不求实际，高谈阔论，算不得真才实学。大臣们言之有理，大夏国力疲软，哪来这么多钱粮实施皇帝说的那些举措？对呀，无钱无粮才是大夏的燃眉之急，若不解决，什么国策都是无济之辞。几句夸夸其谈，险些就将众人给骗了。不就是没钱没粮吗？抄家不就有了？抄家？抄家，这么蠢笨的方法，亏你想得出来！你一个久居深宫的傀儡皇帝，对外界一无所知，凭什么抄？拿什么抄？皇帝，难不成你想当着天下血子的面胡作非为吗？胡作非为，朕今日抄家，自然会抄得让你们明明白白。陛下，都查到了。他们是朕的鹰犬，天下第一情报机构六扇门。六扇门，本宫怎么没听说过？皇帝，少在这故弄玄虚，一个情报机构有何用处？你所谓的治国之策还是纸上谈兵？你的钱呢？粮呢？想必是陛下先前奢帖无节，安于享乐，才导致国库如此空虚。胡扯！分明是官员们互相包庇，中饱私囊，将大夏耗尽了。皇后娘娘，说话可得有证据。先前陛下也这般胡言乱语，最后还不是不了了之？是啊，欲加之罪，何患无辞？可这样只会弄得人心惶惶，无人敢再任职。秦洛，就算你的治国方略能让天下士子认同，又有何用？在场众臣都是本宫的人，没有本宫命令，你又无钱无粮，谁愿意给你办事？要证据是吗？好，朕便念给你听。户部尚书吕威上任以来，私占民屋3000吨，良田10万亩，同时涉足风月场所、地下博弈、私设银号等违禁营生，多次私吞赈灾粮食，暗中大肆敛财约60多万，其中涉事官员包括江州太守、云州太守等多郡高官。现从家中发现夹墙中藏有纹银，总计850万3312两。陛下饶命！陛下饶命！这怎么可能？皇帝，你休要在这栽赃朝廷命官！哼，栽赃，这些可都是朕令六扇门查出来的证据抄本，包含证人口供、背面地记、妓院、赌房和钱庄的资产署名。竟是真的！这些贪污证据详细到时辰和地点都有。如此狗官，实乃大夏蛀虫！太后救我！太后救我！还没完呢。丞相赵高抢夺民屋1000间，侵吞良田20万亩，在科举考试中与富商子弟勾结受贿作弊，现从家中查出总计733万4720两白银。工部侍郎李群侵吞良田8万亩，在修建黄江大坝和江南水利中偷工减料，以权谋私。
现从家中查出总计4221100两白银。还有你，道貌岸然的庄夫子，天下师长简直笑话。庄夫子以开放学所之名，联合地方豪强，霸占房屋和良田，强抢民女80余人，甚至户部尚书吕威的那些青楼，堵防地下钱庄，你也有份。现从你家中查出总计600万两白银，包括这次红人大会，也是你收了赵高和吕威的银钱，故意来刁难于朕，以为朕查不到吗？陛下饶命！陛下饶命！没想到庄夫子竟然和贪官污吏们是一丘之貉，行径如此恶劣，真是枉为人师！来人，将这罪状上的所有人论罪捉拿，全部抄家，资产充入国库。遵命。皇帝，太后，现在这治国的钱粮，这不就到了？太后，现在这治国的钱粮不就有了？你按照约定，从今以后，太后不得再干涉朝政。今日朕以治国之道辩迎庄父子，查处贪官污吏，抄家充公，为的是从今以后复兴大夏，创建一个太平盛世。这大师台是能者为师，而朝廷的官位也是能者居之。朕惩治那帮国之蛀虫，空缺出的官职就从鸿儒书院中选拔，凡是通过考核的，一律录用为官。陛下万岁！陛下万岁！万万岁！恭喜宿主完成特殊任务，罢黜百官，开启下一个签到任务。任务：前往泰山举行封禅仪式，奖励获得帝王龙器。恭喜陛下，大功告成。不急着庆贺，朕还有一事要做。何事？现今大夏内忧外患，国力疲惫，正是民心动荡之时。好在有朕继承历代先帝之制，斩奸宦、诛贪官，肃昭朝堂，任用贤能。不，朕决意效仿先贤，则及时在泰山举办封禅大典，请天地共鉴，邀日月为证，令鬼神共听之，彰显朕之功德，顺势一表朕将振兴大夏的决心。什么？陛下要封禅？什么？陛下要封禅？我没听错吧？皇帝居然要给自己封禅？有何不可？实在荒谬！封禅大典历来都是开创太平盛世的明君才有资格举办，他们无一不是功熬德厚，拥有雄才伟略之人，而你毫无建树，竟然自命不凡，想要前往泰山封禅。陛下虽清除一部分太后势力，重夺大权，不再是傀儡皇帝，可现在封禅实在操之过急，恐怕会沦为天下人的笑柄。陛下寸功未立，贸然封禅，若无天降祥瑞，恐怕大夏更会民心不稳，山河动荡啊！没错，封禅大典还会通知各国使者前来，若无法证明您是一代明君，闹出笑话，无异于断送大夏国运，自绝生路啊！如此一来，不仅国内各路藩王会蠢蠢欲动，就连周边邻国恐怕也会大军压境，要如何瓜分大夏呀？还请陛下三思。陛下，你们如何觉得？朕就不是千古一帝，一代明君。不过是刚刚扳回一局，没想到皇帝立马得意忘形，想举办封禅大典。好，真是无异于自投罗网。本宫就顺你的心意，把事情闹大，届时看你怎么收场。既然皇帝要封禅，那本宫便替你昭告天下，邀万国来朝。出行之日，也为皇帝备好千乘万骑，一路散播消息，壮大声势，直至抵达泰山，让天下百姓共沾盛况。太后，太后，你如此煽风点火，是何居心？放肆！皇后，还轮不到你与本宫这般说话。皇后，封禅可是陛下自己提的，众人都听在耳里。现在若是反悔，岂不是会有百姓说陛下心虚，认为自己是个昏君？胡说！你们现在拱火，才是让陛下骑虎难下。皇后，你真是狗咬吕洞宾，不识好人心。还是说，其实是你认为陛下德不配位，没资格在泰山封禅？胡扯！本宫只是认为时机未到。好了，朕心意已决，明日便启程前往泰山，举办封禅大典。陛下这是要做什么？
太后，朕要让皇帝去泰山封禅。怎么？难道你认为会天降祥力，让皇帝封禅成功？当然不会，凭他，只会让所有人贻笑大方罢了。既然如此，我们就更要为皇帝做好宣传，引起所有士族、藩王甚至各国的关注。一旦封禅失败的消息传出去，便说明他秦洛不配坐那龙椅。届时民心不稳，各方势力离心离德，谁都会想篡夺大夏皇帝之位。如此一来，天下大乱，都不需要我们动手，整个夏国都会土崩瓦解。我们再联络莫西大王，一举入侵中原。好，就这么办。去吧，把消息散播开，定要让天下人都能知道，皇帝将在泰山封禅。好。等下，先传书给武威王卫康，让他早做准备。明白。我这便通知三弟，如今他手下兵强马壮，足有30万部众，实力在藩王中首屈一指，保证万无一失。你说什么？大夏皇帝去泰山封禅，遣人来召唤参与大典的使者。虽然当初的大夏是万国之主，有真龙气运庇护，但几十年前，大夏已遭我们匈奴、南蛮、漠西各族群联合讨伐，奄奄一息。如今我等刚好实力恢复，中原依旧百废待兴。他如此大动干戈，无异于自寻死路。那我们还要不要派人参加封禅大典？当然要参加，现这就派公主过去。一旦皇帝封禅失败，便让公主千里传信回来，本王立马率边境10万骑兵踏破中原。中原那乳臭未干的皇帝，居然敢去泰山封禅！是啊，听说阵仗还搞得不小嘞。哼，无能的帝王就喜欢装腔作势。快去下令，派出使者参加。若见到大夏皇帝封禅失败，立刻回来通知本王，俺们便一齐攻入大夏南方各城，喝酒吃肉。好的，大王。没想到皇帝小儿竟如此妄自尊大，看来用不了多久，只等皇帝失势，我姐弟3人就能取而代之。什么？王爷，我们要动手了吗？天下即将大乱，全都因为傀儡皇帝的自作聪明，以为掌握了点朝堂的权力，实在可笑。封禅大典，我看是皇帝的退位大典。什么？本将军前脚才来北境驻守，陛下就要去泰山封禅，荒唐！实在太荒唐！皇后没有劝阻吗？皇后娘娘劝过陛下，但陛下一意孤行，现在恐怕已在大张旗鼓前往泰山的路上。10万匈奴陈兵边境，若陛下封禅失败，他们必趁势入侵，令大夏深陷战乱，民生涂炭呐！今日大典，外国使节几乎悉数到场，恐怕都是来看笑话的。陛下不顾邻国虎视眈眈，竟然还来泰山封禅。今日恐怕不仅丢尽颜面，连国运都要断送了。哼！今日朕亲登泰山，俯瞰九州大地，一表恢宏雄心。在此立誓，日后必将开疆拓土，扫平四夷，定我大夏万世之基。真是大言不惭！如今一个乳臭未干的皇帝也敢封禅？现在这天色晴空万里，一会儿皇帝登坛，怎么可能出现祥瑞？岂不是不受上苍眷顾，要换人做皇帝？皇帝，你在做什么？竟然对使者出手！蛮夷之人不知礼数，朕正亲自祭拜天神，他们却在下面如此聒噪。念在今日封禅大典的份上，
不杀他们，已是皇恩浩瀚。皇帝，今时不同往日，南蛮、匈奴各国已纷纷崛起。你们大夏皇室与我们讲话，反倒要学会客气一些。没错，今日我们来这封禅大典，不是给你们大夏面子，而是想看看你们会闹出怎样的笑话。尔等蛮夷，竟敢威胁陛下，是不要命了吗？哦，皇后，我听说你父亲是大将军，正在前线督战，对吧？巧了，我父王亲率10万大军，正准备去会会他呢。陛下，不好了！南蛮部落聚众闹事，和当地官吏发生冲突。北方匈奴又率10万大军频频扣关，意图挑起战事。还有各地排王正秣马厉兵，恐怕是准备谋反啊！什么？各地告急？怎么会突然这样？还用说吗？都是因为皇帝自不量力，要来泰山封禅。本宫先前可是劝过皇帝了，可惜皇帝不听。陛下如此胡闹，还不如让太后垂帘听政，至少不会动摇国之根本啊！要不，拥立摄政王为帝，如此一来，至少能拉拢藩王中实力最强的5威王。糟糕，一旦封禅失败，必定会发生战事。届时不仅陛下失势，父亲身在边疆也会凶多吉少。陛下，大典不能继续了。若封禅失败的消息传出去，只会加速大夏亡国。皇后何以见得朕会封禅失败？陛下，都到这时候了，你清醒一点，看看天象，哪里是会有强锐的样子？皇后，那是因为朕还未进入祭坛祭祀，待朕动身，上苍自然会有所感应。罢了，怪只怪本宫，身为皇后一国之母，之前没能将陛下劝住。皇帝，你未有功绩，擅自封禅，引山河动荡，民心不稳，导致异族趁虚而入，这些都是你的罪过。罪过？尔等真是愚昧至极！一旦朕踏上封禅台，天现异象，自然证明朕是真龙化身。届时，不仅天下归心，四海臣服，当下一切危机也将片刻化解。可笑，事到如今还在自欺欺人。秦洛，10相典现在就交出皇位，让太后和本王给大夏续命。一群蝼蚁也敢觊觎皇权！变天了，不对，是陛下引的天现异象，产生了天人感应。什么？竟然真的出现异象？难道说，陛下就是大夏的下一位明君？封禅成功了，大夏有救了！不可能，前不久他还是一个傀儡，怎么会？刚刚还晴空万里，转眼就电闪雷鸣。皇帝，你究竟使了什么花招？朕是天命之子，来到泰山，上天自然有所感应。难道陛下真是拯救大夏的中心之举？完了，完了！我要回部落通知大王，大夏又要出一位雄才略的霸主了。糟了，皇帝真是天命之子！不行，我要立刻传信，让父王退兵，否则我们匈奴又将遭受灭顶之灾，被逐出草原。不对，这黑云密布，天雷滚滚，分明是大凶之兆，怎么可能是祥瑞？没错，没错，一定是皇帝触怒上苍。现在上苍在发出警告，准备要发动天罚。依照史书记载，历代封禅的明君所遇祥瑞，无一不是金光万丈，或者彩云夺目，哪曾有这般恐怖景象？夏国太后说的有理，否则凭着废物皇帝，怎么可能惊动老天爷？原来如此，哈哈，真是虚惊一场。现在反倒是夏国要遭罪喽！完了完了，上苍震怒，这可如何是好？天罚降世，定会让大夏生灵涂炭啊！上苍饶命！上苍饶命！皇帝，你若不想上天降下灾难，祸及大夏，现在不仅要交出皇位，
还需以死谢罪，否则天理难容。陛下，快从丰坛台上下来吧！本宫愿和陛下一同叩拜9天，祈求上苍饶恕。看到了吗？这天雷根本没有要平息的迹象。如今只有皇帝以死谢罪，才能平息浩劫。没错，皇帝若不自刎，将无法告慰天上诸神；若是有人想阻止，更是助纣为虐，置大夏百姓于不顾。太后，你需要在这危言耸听。危言耸听？那你如何解释这恐怕的天象？尔等还愣着干嘛？还不上前诛杀皇帝？难道是想要大夏亡国吗？现在谁先动手杀了皇帝，就是在拯救大夏，成为大夏的头号功臣，受朝廷封爵赏赐。只要本宫在这儿，谁也不能动陛下分毫。陛下，快逃吧！本宫为你拖住他们。本宫这条命就是为了大夏皇室而存在的。报！北境匈奴已破2座要塞，10万铁身兵临大将军城下。报！南蛮斩杀建州刺史，正在劫掠西南百姓。大夏为王，莫非真要陛下以身殉国，献祭于此？封禅之事，乃陛下一意孤行，祸不及百姓啊！来人，给陛下送上宝剑，让他即刻自刎于泰山之巅。尔等众人真是又无知又可笑，此等神迹，竟如此有眼无珠。装腔作势，身为皇帝，不想着平息大凶之兆，还在狡辩，简直是想祸害大夏。陛下，收手吧！这样下去，大夏真要亡了！还请以江山社稷为重，以身殉国，不要断送大夏国运啊！你们都说这是凶兆，不，这分明是祥瑞，证明朕是千古一帝。睁大你们的狗眼，给朕看清楚，朕就是天命之子。宿主签到成功，即刻获得大夏真龙气运，以正帝王之姿。真龙现世！真龙现世！这是绝世祥瑞，大夏要兴！神龙化身，陛下真是天命之子！神龙，竟然真是神龙！大夏的神兽显灵了！大夏又要出一位天可汗，我们不能与之为敌。父王需要马上退兵。怎么会这样？怎么会这样？他明明只是个傀儡皇帝，不应该的，不应该的！这就是大夏的天威，尔等可都看明白了？神龙化身，前无古人，恐怕也是后无来者。陛下定能振兴大夏，救万民于水火，征讨四方，平定蛮夷，成为下一个天可汗。陛下万岁！陛下万岁！万岁！万万岁！现在，尔等小国，还有谁敢质疑是千古一帝？现在，尔等小国，还有谁敢质疑朕是千古一帝？拜见大夏天可汗！拜见大夏天可汗！拜见大夏天可汗！四方蛮夷果然都是为威而不怀德，如今他们见到陛下真龙降世，边疆的危机定然也可轻松化解。既然如此，匈奴和南蛮叛乱之事，该当如何？我这就回去，把一切告诉父王单于，让他退兵，再从草原送上牛羊千头，以此谢罪。我南蛮部落愿献上100张兽皮和1000枚珠宝，并承诺不再侵扰百姓，来祈求陛下宽恕。不够。方才你们说的，
朕要百倍之资。其他诸国亦要如此，否则朕便御驾亲征，让尔等见识什么叫大夏天威。怎么，不愿意？不敢，不敢，我等回去便和大王商量。毕竟此事事关重大，我等无法擅自允诺。那还愣着干嘛？滚回去通报吧。是。陛下如今引真龙气运降世，日后必会声名远扬，受万民传颂。如今镇住那群蛮夷，镇守北境的苏大将军亦可转危为安。恭喜陛下！陛下，您虽然让蛮夷们亲眼目睹大夏天威，但要求进贡的物资数额太过庞大，本宫担心蛮夷们无法按时进贡，就会再次联合谋反。朕要的就是各国蛮夷造反。什么？若是他们认怂的话，朕之后如何马踏诸国，一统天下？没想到陛下的志向竟如此高远。不过，欲要攘外，必先安内。太后，摄政王，你二人方才怂恿群臣，妖言惑众，想将朕诛杀，此乃死罪。你二人可知罪？死罪？本宫刚刚不过是为大夏的安危着想，何罪之有？皇帝，你若敢动太后，武威王不会放过你的。陛下，现在还不能对太后下手，大夏兵权还大多掌握在太后的三弟武威王手中。若是武威王在齐州造反，朝廷恐怕很难与之对抗，反倒会使得山河动荡，生灵涂炭。陛下，太后先前是怕降下神法殃及百姓，所以一时情急，还望陛下明鉴。是啊，陛下，如今封禅大典顺利结束，此事就算了吧。原来太后如此有恃无恐，是因为武威王在齐州拥兵自重，公然与朝廷作对。皇帝，话可不能乱说。武威王执掌兵权，不过是为国分忧罢了。那朕现在就要武威王交出兵符，将兵权还于大夏朝廷。想要兵符，那就亲自去武威王王府取吧。只是不知道你有没有这个胆子。哼，交出兵权，做梦！这是本宫最重要的底牌。你若真敢去齐州，必死无疑。陛下，万不可前去齐州，这无异于羊入虎口，任人宰割。陛下，微臣认为拿回兵权一事需从长计议。陛下，武威王掌兵已久，不会轻易放权，齐州去不得。恭喜宿主完成泰山封禅，开启下一个签到任务。任务：前往齐州武威王魏康的府邸，奖励获取10万大雪龙旗，天下精锐。普天之下莫非王土，朕有何处去不得？明日，朕就前往齐州，亲临武威王王府，令魏康交出兵符。好，一言九鼎。皇帝，本宫这就召集各地藩王齐聚武威王王府，为你接风洗尘。你不是要兵权吗？那不如连其他藩王的也一并收走，一劳永逸。陛下，那便有劳太后，看朕如何在武威王府的宴席上杯酒谢兵权。皇帝，本宫在武威王府等着你。陛下，这定是太后的圈套啊！齐州乃太后一党的大本营，武威王经营多年，不可能轻易交出兵权。行了，朕自有决断。太后，太后，不出1个月，皇帝就坐稳。若再交出兵符，岂不是……蠢货！你当真以为本宫要给秦洛兵权不成？那废物无功无德，却引来异象，封坛成功。
说明未来成就不亚于历代先皇。但这只能证明他有些潜力。趁现在羽翼未丰，必须将他扼杀在摇篮当中。太后的意思是，兵符不过诱饵，本宫真正的目的是关门打狗，给秦洛摆一桌鸿门宴，彻底放手一搏。原来如此。他若来，便是自寻死路，将他杀了，取而代之；他若不来，没有兵马，依旧受制于本宫，还要遭天下人耻笑，继续做他的傀儡皇帝。皇帝，这一次，本宫定要你走投无路。皇后，夜已深了，怎么还未休息？陛下，武威王向来野心勃勃，在齐州足足坐拥20万大军，再加上太后召集来的各地藩王，各自心怀鬼胎，陛下此去，恐怕凶多吉少。朕明白。陛下既然明白，为何还要执意前往齐州？上一世的皇帝是个懦弱无能的傀儡，皇后又是先帝指婚，所以二人并无真情实感。皇后甚至还有些瞧不起朕，从未与朕同榻而眠。但这一世，朕的所作所为已令皇后慢慢改观，心生爱慕。此刻她还在为朕担忧，就是最好的证明。倘若朕还是无动于衷，坐拥美人不知宠幸，实在是不解风情。明知不可为而为之，方显帝王之姿。为了大夏，为了天下，朕愿孤胆一试。从一介傀儡到掌握大权，朕步步艰险，如履薄冰，也知道下一步就是九死一生。可若真是赴死，朕唯一的遗憾，只不过是还未与皇后同床共寝，怀抱美人入睡。陛下，皇后不要误会，你若不情愿，朕也不会勉强于你，大可回去。陛下唯一的牵挂，竟然只是本宫。本宫本就是陛下皇后，服侍陛下，心甘情愿。听说了吗？大夏皇帝竟然敢来齐州！看来前不久泰山封禅的真龙降世一定是谣传，这种蠢货怎么可能是千古一帝？就是。太后娘娘和摄政王驾到！都起来吧。太后，武威王把事情准备得如何了？太后放心，都准备妥当，只待皇帝一来，便给他来个瓮中捉鳖。哼，好，今日王府这顿酒宴，既是皇帝的鸿门宴，也是本宫与尔等的庆功宴。王爷，陛下快到了。行，本王这就到了便到了。王爷现在忙着招待宾客，让陛下在外边稍等一会儿吧。是。对这皇帝，要先辱后杀，才能解本宫心头之恨。这武威王竟然也不派人出来迎接陛下，不知礼数，微臣先去通告。等等，来者何人？登门的拜帖呢？要什么拜帖？尔等看好了，这是陛下大夏皇帝。哦，这就是陛下。山高皇帝远，小人难免不认得。先站在这里等着吧。我这便进去通报武威王。什么？没想到皇上刚来齐州就吃了闭门羹，
看来今日宴会定没有什么好果子吃。毕竟在齐州，武威王才是土皇帝，是虎得给他握着，是龙也得给他盘着。怪只怪皇上不在京城好好待着，非要来齐州以身涉险，可谓不知好歹。荒唐！陛下驾临，哪有站在门外等候的道理？哼！给我站住！区区一员边将就敢如此无礼，连陛下和本宫都不放在眼里吗？武威王府真是好大威风！本将军是武威王手下第一大将，久经沙场，只懂得遵守军令，还望皇后和陛下理解。规矩，古往今来，只有臣子等候皇帝召见，从无皇帝等候臣子召见的道理，这才是规矩。就算是陛下擅闯王府，忤逆武威王，一样没有好下场。那忤逆朕呢？你可知又是什么后果？给我拦下！陛下！忤逆朕，下场便是天子一怒，伏尸100万。恭喜宿主武威王府邸签到成功，获得奖励10万大雪龙旗，征战天下，所向披靡。陛下莫不是疯了？竟敢在王府杀了武威王手下第一大将！可不是嘛，这武威王怎么能忍？是。陛下，小不忍则乱大谋，这样胡来只会加剧和武威王的矛盾。一条看门狗都敢殷殷狂吠，若不给点颜色瞧瞧，朕天威何在？平西王进北王驾到！没想到平西王和晋东王同时到来，真是令王府蓬荜生辉呀！哎，皇帝的封禅大典可以不去，但武威王的酒宴，本王是一定要来啊！没错，我等还备了一些莫西的奇珍异宝，作为登门礼，请武威王笑纳。二位王爷有心，本王真是不知如何答谢呀！客气，只要今日之后，武威王能记着我平西王和晋东王二人，那便够了。没错，我二人麾下共计10万兵马，就陈兵在齐州城外，随时可供武威王调遣。好好，我等藩王联手，何愁大事不成？恭喜三弟，真是如鱼得水，要对付皇帝已是手到擒来。现在我们为刀俎，他为鱼肉，废物皇帝还苦苦等在门外，浑然不知，真是可笑。王爷，不好了！何事如此慌慌张张？在本王府邸能有什么不好的？陛下闯进来了！什么？李元亨干什么吃的？李将军阻拦陛下，已被陛下杀了！你说什么？他说李元亨已经被朕当场格杀。我没听错吧？皇上把武威王手下第一大将给杀了，这武威王如何能忍？好啊，皇帝自寻死路，激化自己和藩王们的关系，真是愚蠢。皇帝，你好大的胆子！在本王的府邸，本王的人你也敢杀？你这王府的看门狗，有眼无珠，连朕都不认识，态度还如此嚣张，如何不能杀？而你，武威王，出言不逊，更是触怒天威，立刻给朕磕头认错。陛下，别再说了。皇帝，你还真是不知死活！
今日别想活着离开我武威王府了！魏康，你知不知道你在说什么？本王在齐州秣马厉兵，为的就是有朝一日坐上这龙衣宝座。但没想到你竟如此可笑，把自己的人头送上门来。那本王现在只好笑纳了。魏康，你竟然想弑君！弑君又如何？今日皇帝休想活着从我王府出去。魏康，朕乃一国之君，你竟敢犯上作乱，是要与天下人为敌吗？天下，杀了你，天下就是本王的。魏康，我大夏京城的3万禁军精锐就在城外，随时待命，容不得你在陛下面前这般放肆。3万，区3万屁都不是。本王可是足有20多万的大军驻扎在齐州境内，只要一声令下，立马杀来，让你们人头落地。哼，我当皇帝赶来是有什么手段？原来只是装腔作势。看来天下即将大乱，只等武威王动手后，我等也可以顺势而起，割据一方。不过是区30万大军，只要朕想，随时让他们给你陪葬。哼，口出狂言！你们现在只是瓮中之鳖，只等本王下令屠光皇帝的禁军，再入府把你们拿下。哎，杀鸡焉用牛刀？平西和靖东2位王爷不是想和武威王表态吗？如今正是时候。太后说的是，既然如此，本王便纳上这个投名状，展现诚意。没错，先让本王和平西王的部众剿灭城外的京城禁军，拿下这头等功。好，那就有劳2位王爷助武威王一臂之力。哼！信号已经发出，皇帝那3万毫无防备的禁军，本王的10万大军必能轻松围剿。不消片刻，定有捷报传来。看见了吗，皇帝，你死期已到。陛下，魏康等人势大，赶紧让统领们护着陛下，杀回京城吧。想逃？真是痴人说梦！谁说朕需要逃？今天朕就要让诸位藩王知道，尔等仰仗的大军，在朕眼中不过蝼蚁，弹指可灭。哼，死到临头还想吓唬人？秦洛，都这个时候了，你还如此自视甚高，怪不得会落入这般困境。皇后，现在离开秦洛来本王身边跪下，服侍本王，本王还能让你活命。太后，摄政王，你2人果然是与藩王狼狈为奸，一丘之貉。哼，只有不识时务之人才会站在这傀儡皇帝那边。你看在场还有那么多藩王，谁敢出来替皇帝说话？好啊，诸位藩王，识着大夏俸禄，却不做忠君之事，实在可耻。若不是陛下无兵可用，定将你们严惩不饶。既然无兵无权，当初就不该犯蠢来齐州。可怜啊，那京城带来的3万禁军，要被悉数歼灭喽。待解决那3万禁军，便是武威王挥师进京之时。报告2位王爷，这么快就完成了？看来皇帝的军队真是不堪一击呀！王爷，我们的10万大军惨遭屠灭，一个没留啊！你说什么？本王的大军没了？是啊，王爷，
不知道哪里杀出来一支精锐骑兵，勇猛异常，没到半个时辰就将我们大军歼灭了。胡说八道！那10万大军都是我和靖东王手底下的精锐，怎么可能这么快被杀光？这千真万确啊，王爷！平西王，你2人的军队都是些什么乌合之众？怎会如此轻易被灭？朕方才说了，尔等仰仗的军队，在朕眼中不过都是蝼蚁，缚手可灭。即使再来多少兵马，都不是朕的敌手。武威王，这中间恐怕有什么误会。一定军情有误，是秦洛的疑兵之计，来扰乱我们的军心。用计，没想到陛下如此深藏不露。原来是在用计策拖延时间，皇帝还算有些本事。哼，用计又如何？在武威王强悍的实力面前，只不过是跳梁小丑。什么乱七八糟的计谋？既然尔等无用，那就让武威王亲自出马。来人，传令！不好，魏康的大军怕是要动手了。陛下，再不逃就没机会了。想逃？你们现在是插翅难逃！本王已传令出去，封锁齐州各个关隘，同时30万大军向齐州城聚拢。等杀光你这傀儡皇帝的手下兵马，本王要把你五马分尸，将首级悬吊在我齐州城头。魏康公然造反，论律应当株连9族。太后和摄政王2人不仅是武威王的兄姐，还合谋参与，理当连坐。你这废物皇帝，死到临头不自知，还在这耍威风！哼！等大军杀到，你就算哭着求饶，本王和太后也不会饶过你。陛下，事到如今，吓唬他们是没用的，快想想怎么脱身吧。朕此番来齐州，为的是让大夏消除藩王的内部威胁，而消除藩王威胁，自然需要先除掉实力最强的武威王，才能起到杀鸡儆猴的效果。如今正合朕的心意。哈哈哈哈！除掉我，皇帝小儿，你真是大言不惭！本王30万精锐大军在齐州养兵1000日，就为这一天，你拿什么除掉我？皇帝小儿，你太狂妄了！朕如何除掉平西王和靖东王的10万大军，便如何除掉你的30万大军。笑话！别以为用些下三滥的小手段和计谋就能唬住本王。夜郎自大，不知死活。王爷，不好了，我们。陛下，臣不辱使命，已将武威王在齐州的30万大军悉数歼灭。你说什么？你说什么？这人头是本王的副将，本王的30万大军，全灭了。是。陛下果然留有后手，真把武威王的军队给灭了。魏康，你还有何话说？你不是说皇帝只是个傀儡吗？不是说皇帝无兵无权吗？怎么会这样？武威王魏康、平西王李统、靖东王李丰3人拥兵自重，犯上作乱，公然谋反，给朕即刻捉拿，押回京城，择日问斩。是。尔等藩王眼见魏康造反，却无秦王救驾之心，又该当何罪？
陛下饶命！陛下饶命！武威王势大，我等实在不敢与他为敌呀。没错，没错，好在陛下天威浩荡，手下精锐所向披靡，剿灭叛军，才将我等为陛下担忧的那颗心也踏实下来。在座的藩王真是恬不知耻，方才置身事外，现在却说担忧陛下安危，明明是隔岸观望，心怀鬼胎，另有所图。皇后娘娘言重啊，臣等绝无二心。是啊，并非我们不愿出手，实在有心无力啊。既然如此，说明在场的藩王们依旧是忠于大夏的，是与不是？没错，没错。好，那今日朕便收回尔等藩王的兵权，以及各州郡的军队，今后统一归朝廷管辖。怎么不愿意？是有谁打算和武威王这般拥兵自重，与朕为敌？臣不敢，臣愿意，愿意，愿意。一切皆由陛下做主，一切皆由陛下做主。太后、摄政王，你二人又该当何罪？太后、摄政王，你二人又该当何罪？皇帝，你莫非以为自己赢定了？哦，太后还有什么手段，大可拿出来试试。你很快就会知道了。太后，武威王的兵马都被皇帝给灭了，其他藩王也被罢免了兵权，我们怕是无计可施了。要不，我们还是先服软吧。Useless. Do you think that I don't have a backup plan? Does your Majesty do have a backup plan? 这两个小丑以为朕听不懂英文。Before I incited King Wu Wei into rebellion, I had already sent a message to the king of the Western Desert. By now, the vanguard of the Western Desert Army should be arriving in Qizhou soon. The Western Desert Army. We shall be saved. The vanguard of the Western Desert Army is a Macedonian phalanx. Also, there are 400,000 of them. More importantly, they are said to be invincible and unbeatable. The best of the best. Indeed. The stupid emperor is still unaware of this. They are already like lambs to be slaughtered. 太后，你和摄政王又在密谋什么？还不快认罪伏法！哼，密谋又如何？你们听不懂我们家乡的语言，只能是在这里干着急。I have arranged my men to get prepared at the city gate, waiting for the arrival of the king of the Western Desert's army. When they arrive, we will open the gate, welcome them, and then they will take down this puppet emperor. Brilliant! The wolf has a winning game when the shepherds quarrel. Your Majesty have got a good hand. 原来如此，趁朕平定藩王内乱之际，引狼入室，如此歹毒的计策，不愧是太后。This damn puppet emperor can only be pleased with himself for now. I will definitely take the empress as my own as soon as he is killed. 恭喜宿主武威王府签到成功，开启下一项签到任务。签到地点：齐州城城门。签到奖励：直接开采出齐州城地下大批石油。石油，这签到任务来的正是时候。好了，快先去准备吧。是。What is the emperor doing? He didn't find out our plot, did he? How did he find out? He doesn't understand our language of the Western Desert. 陛下，太后如此胸有成竹的样子，不知在谋划什么。陛下，要不让微臣将他们审问一遍，说出密谋的内容？不用了。太后和摄政王密谋勾结外敌，意图引莫西大军攻入齐州，屠杀百姓，夺取朕的性命。他怎么会听懂我们的语言？慌什么？他不过是凑巧猜的，想看看我们的反应。不好意思，太后，朕确实能听得你们的语言，不仅听得懂，更是说得来。胡说八道！大夏的使臣去莫西待上好几年都学不会，你久居深宫，如何能学会莫西语？ English is a mere trifle to us. We can definitely speak. 什么？你真会讲莫西语 ？Surprise, motherfucker！
因莫西大军杀入中原，太后此举可是卖国。是啊，好在陛下博学多才，懂得外邦语言，识破此等诡计。若大夏国灭，不仅平民百姓遭殃，我们夏人都会沦为奴隶。陛下竟能懂得外邦语言，是何时学的？怎么，皇后也想学？回去之后和朕彻夜长谈，朕亲自教你。讨厌，真是没个正经。皇帝，就算现在你知道本宫的计谋又如何？莫西的先锋大军即将压境，你已无力回天。哦，不过是区区莫西国的一支先锋部队，朕有何可惧？要不怎么说你无知呢？皇帝，这次来的先锋军可是莫西的马其顿方阵。什么？竟然是马其顿方阵！马其顿方阵，传说中横扫中部大陆50国的无敌部队，那可是莫西大王帐下从无败绩的一支天兵啊！传闻他们军阵严密，战术素养极高，并且都是身披重甲，无懈可击。陛下，齐州城外来了一支莫西大军，就快兵临城下了。皇帝，你不是很嚣张吗？现在30万马其顿方阵的精锐来袭，已经兵临城下，你拿什么抵抗？陛下，大雪龙蹄歼灭武威王、平西王、靖大王的部队后，正打扫战场。就算现在即刻前来齐州，恐怕也是远水救不了近火。陛下，眼下形势不妙，先撤吧。留得青山在，不怕没柴烧。怎么要逃跑了？一国之君落荒而逃，真是可笑。皇帝看到了吗？这就是本宫为你留的后手。逃跑，朕的字典里从来没有逃跑这两字。陛下，别中了魏琛的激将法。朕乃大夏千古一帝，理当天子守国门，君王死社稷。待会儿，朕便亲自去城门，让尔等看看，朕是如何不费一兵一卒，全歼30万敌军。什么？陛下，你疯了！陛下再说什么？他要独自一人灭了30万莫西精锐，这根本是无稽之谈啊！那可是天下无敌的马其顿方阵，不知死活。本宫倒要和众人看看，你是怎么惨死在莫西的铁蹄之下。还不费一兵一卒？你当你是神仙，能以一敌万啊？虽千万人，吾往也。陛下。陛下，快看！这军阵，这装备，真的是马其顿方阵！完了，齐州守军的数量根本抵抗不下这样一支精锐之师啊！皇帝，现在你明白自己的处境了吗？皇帝，你现在是叫天天不灵，叫地地不应，走投无路了！哈哈哈哈！聒噪！你睁大你二人的狗眼看好了，朕如何让你们引以为傲的马其顿方阵，顷刻间灰飞烟毁！陛下，你真要只身拦住这莫西的先锋大军吗？君无戏言，皇后，等着看这一出好戏吧。我看皇帝这是准备自己逃了吧？没错，皇帝一定是心知无法抵抗，就留下你们在这儿送死，拖延时间。皇后，你胆敢对本宫动手！太后，闭上你的臭嘴！大敌当前，本宫随时可替陛下做主，将你这祸乱军事的一帮人斩首祭旗。你们快看，是陛下！陛下真去了城门！恭喜宿主签到成功，获得奖励：齐州城地下全部石油，取之不尽，用之不竭。
哈哈哈哈！果然和太后说的一样，等大军到时，齐州城门便会大开。弟兄们，准备跟老子进去喝酒吃肉，睡遍齐州的夫娘。莫西人，若是识相，就乖乖滚回去，告诉莫西大王，向朕俯首称臣，投降大夏。这是大夏的皇帝。陛下身为一国之君，竟身先士卒，亲自御敌，太冒险了。天子守国门，此等气魄，实在令人动容。既然如此，我等又岂能苟活？今日必随陛下与莫西先锋军决一死战。有勇无谋罢了，在绝对的实力面前，勇气就是个笑话。查将军，莫要跟他废话，杀入齐州，大夏就是我们的了。太后，哈哈哈！好，既然大夏的皇帝自己送死，我就把他的头拿来下酒。自寻死路。这是什么？哈哈哈！皇帝不会是想让莫西士兵们脚底打滑，然后撤退吧？笑死人了！哈哈哈哈！这些滑溜溜的东西，难道还能阻碍马其顿方阵不成？看吧，根本毫无作用。哈哈哈哈！皇帝真是跳梁小丑，雕虫小技，拦不住我莫西的铁蹄！弟兄们，踏过这些臭水黑泥，拿下大夏皇帝！愚昧，朕就让你们见识见识，什么是科学的力量。怎么回事？怎么回事？是火鸡！这些黑水原来会燃烧！陛下真是见多识广，足智多谋，敌军自乱阵脚，可能快要溃不成军。哼，用火攻不过是耍小聪明罢了。只拖得了一时，依旧拦不下大军。就是，等先锋军镇定下来，用水泼灭这些火焰，照样能攻破齐州。这是神火，乃上天赐予朕的不灭之火，用水是浇不灭的。哼，还神火？你怎么不说自己是神仙转世，唬谁呢？切！等着吧，用不了一会儿，马其顿方阵就会重整旗鼓。都停下来！都停下来！快去打水后营打水，用水泼灭了这大火！看吧，本宫说了，皇帝他根本拦不下莫西的先锋大军，不过是垂死挣扎罢了。泼灭这火！我要杀进去，亲手砍了大夏皇帝！怎么会这样？这太不可思议了！陛下不仅智计过人，竟然还有上苍送神火辅助。大夏有这样雄才伟略的君王，真是天佑大夏呀！太好了，马其顿方阵真的被陛下全灭了！不，莫西的先锋大军！莫西的先锋大军要被烧光了！水和油交汇，让石油接触空气的面积更大，火势只会更旺。恭喜宿主完成齐州城门签到，即可开启下一项签到任务。签到地点：莫西大漠中心。不入虎穴焉得虎主，系统还真是会玩。陛下，太后不见了。微臣在城墙下方发现一条密道，一定是太后为提前逃跑做的准备。陛下，方兆只有士兵见到一支莫西残兵护着太后往莫西方向逃了。什么？太后往莫西逃了？太后逃出去了！哈哈哈哈哈！皇帝，你挡得住一次莫西大军，挡得住2次、3次吗？大夏被动挨打，总有一天会被拖垮。微臣，你现在不过是陛下的阶下囚，如此嚣张，是嫌自己的命长吗？阶下囚，既然太后逃了出去，随时都会卷土重来。太后她熟知中原的情况，加上莫西钱粮充足，推翻大夏不过是迟早的事情。本王乃太后亲弟弟，你们若敢对本王不利，等莫西大军入侵，定要大夏百姓都给本王陪葬。陛下，莫西王庭远居大漠深处，极少有下人知晓，敌暗我明，十分不利。是啊，陛下，要不将摄政王送回去，再献上些钱财，缓和一下和莫西国的关系。既然太后会卷土重来，朕便主动出击，
杀他个措手不及。陛下是要……朕要御驾亲征，直捣莫西王庭，覆灭太后老巢。公主，大夏皇帝不会一路追来莫西吧？哼，凭他追来莫西，只会两眼一黑，摸不着方向。哪怕借他10个胆子，他也不敢来。如此，待公主回到莫西，将大夏所有情报告诉莫西大王，那莫西的铁蹄便可重新踏足中原，摧毁大夏。没错，这废物皇帝只配等死。御驾亲征，皇帝，你真是滑天下之大稽！你们连莫西的地形都不知道，还谈什么出征？陛下，这莫西万万不可！一来莫西身居大陆内地，昼夜温差极大，对御寒无子的要求极高；二来沙漠广袤，粮草补给线太长，容易让士兵们上恨不接下顿。皇后所言极是，这两者相加，极易让军队战力下降。是呀，远征需要大量物资，大夏国力本就疲弱，若再劳民伤财，可谓雪上加霜啊！还请陛下三思。你们说的这些问题，朕自然知道。是信鸽。陛下，是太后传来的书信。说的什么？太后在信中威胁，要陛下放了摄政王，否则回去后将调集莫西大军，杀回中原。皇帝听到了，还不快快放了本王！皇帝听到了吧？还不快快放了本王！放了你，朕还要你做朕大军征讨莫西的带路狗呢，怎么会放了你？叫本王带路？皇帝，你痴心妄想！老冯，有愿意？慕容统领，臣在，给摄政王杖行刺，直到他服软愿意带路为止。是。说是。方才慕容统领念的书信，尔等也听到了。太后贼心不死，一心谋划率莫西大军反扑，鲸吞大夏国土。难道还要朕坐以待毙？不远征一事，朕心意已决。尔等这就回去调集所有兵马，随朕出征。臣等遵旨。别打了，我招！我带你们去莫西。废物，远征莫西，真是找死！本王这就诱骗你的军队深入沙漠腹地，届时分不清东西南北，粮草辎重又跟不上补进，等太后的大军杀到，就将你们轻松灭了。陛下，这魏康带的路恐怕有问题。我们现在越来越远离城镇，深入大漠，就连边塞的老兵都是两眼一黑，摸不着方向，开始人心惶惶。无妨，朕知道如何辨别方位，也熟知莫西的情况。什么？陛下从未离过京城，如何知道在大漠中辨别方位？更别说熟知莫西。难道你觉得朕在骗你不成？臣不敢。陛下，我父亲是担心粮草和辎重的问题，一旦彻底进入沙漠腹地，粮草和辎重跟不上，士兵们恐怕是饥寒交加，丧失战力。此次陛下仓促出发，我军带的粮草不多，更是没有厚实的衣物。这几天士兵们半夜已经是被冻得怨声载道。你二人不必忧虑，苏将军，你只需传令下去，大军行进方向无误即可。微琛，快到了没有？快到了，快到了！看来莫西的斥头已经发现我们了，现在只等太后做好准备，以逸待劳，发起突袭，就能全歼大夏兵马。下雪了！下雪，不好！天亡我也！下雪，太好了！天助我也！什么？大夏皇帝率10万大军御驾亲征，进了大漠中心，千真万确！大夏的皇帝是白痴不成？不，我猜一定是魏琛带他们来的。什么？若被大夏皇帝清楚查漠的地形和线路，那我莫西无险可守，无异于彻底暴露在强大的大夏军队面前。不，按照这个行进路线，魏琛定是假意引诱他们。公主，
属下明白了，魏臣定是利用大夏对大漠的一无所知，迷惑大夏军心，再利用大漠的昼夜温差，削弱大夏军队的实力。没错，现在大夏军队必定是人心惶惶，一触即溃。大夏皇帝有勇无谋，又好大喜功，真是蠢上加蠢。漠西沙漠广袤，他们身处中心，无衣无粮，又碰上这个季节的大雪，想全身而退，几乎毫无可能。大王，事不宜迟，我们现在发兵，不出3、2天的功夫，就可遇上大夏军队，趁他们饥寒交迫，毫无斗志，可轻松灭之。只要杀了大夏皇帝，入主中原，指日可待。好，查完谷，你这就带上先锋兵马，即刻发兵。本王亲率大军，随后就到。是。哼，皇帝亲征漠西，本宫要你有来无回。陛下，将军，附近出现的漠西斥候越来越多，甚至开始出现几股骑兵在我们周围游荡。知道了，下去吧。是。陛下，大军的粮草已所剩无多，加上夜里风大，气温骤降，好多士兵都开始怨声载道，抗议没有能够御寒的衣物。这个朕知道。陛下先前说能解决衣物和粮草的问题，眼下已经是火烧眉毛。若是实在没有办法，还是先行撤军吧。不必，10万人的御寒物资，朕已经备好了。至于食物，哪怕是再撑10年都没有问题。10万人的衣物，你能备好？还有足够10年的粮草。秦洛，你夸什么海口呢？魏臣，你现在人模狗样的，还是不忘嘤嘤狂吠。秦洛，你以为本王真是来给你们指路的？本王是来带你们送死的！你们现在已经身处大漠中心，叫天天不应，叫地地不灵，根本出不去。再过几天，你们不是冻死，就是要被饿死！魏臣，你这狗东西，竟然敢害陛下！我岂止是害他，你们还有外面10万大军都要给他陪葬！陛下，臣早已提醒，这魏臣包藏祸心，信不得。完了，现在大军缺衣少粮，若是太后率军杀到，就是十死无生啊！尔等慌什么？秦洛还在强装镇定呢。如今快没了粮草，也无御寒的衣物，你根本没有征讨漠西的资本。陛下，您安排的10万件羽绒服和压缩干粮已全部发下去。羽绒服、压缩干粮，这些是什么？系统签到任务开启，签到地点漠西大漠中心，签到奖励一座现代流水线工厂，生产取之不尽的压缩干粮与羽绒服。不入虎穴，焉得虎子？系统，你还真是会玩。苏将军，这便是朕备好的辎重和粮草。就这一件看起来如此轻柔的衣物，怎么能抵御严寒？还有这不知为何物的铁疙瘩，一看就不能吃。你竟还说它是粮草！秦洛，你真可谓是自欺欺人！陛下，这衣物比本宫身上的衣物还轻，摸起来又毫无实感，真有用吗？有没有用，一试便知。这竟然真的暖和！还有这个罐头，这是牛肉，这居然是牛肉，味道还如此鲜美，甚至比御膳房的佳肴还要可口。我不相信，我不相信！怎么会这样？怎么会这样？这不可能！微臣，朕有这些，讨伐漠西够不够资本？不对，就算有了辎重，你们连漠西的地形和现在的方位都不知道，又有何用？现在迷失在大漠深处，你们只能像无头苍蝇一样被动挨打。魏肯所言没错，若无路可走，哪怕是10万大军，也是左上之肉，
任人宰割。父亲，要不就趁现在调集全军，朝一个方向突围，先将陛下送走吧。哼，皇后、苏将军，你们慌什么？朕不是说过，朕熟知莫西的情况。陛下知道？他知道个屁！他若知晓莫西地形，还需要本王带路？现在不过是自欺欺人，想稳定军心罢了。魏琛，你当真以为出征前不知道你包藏祸心？朕不过是将计就计，借你引蛇出洞，让太后出现，再派伏兵突袭，准备一举歼灭。秦洛，你少在那装洋作势。莫西身处内陆，沙漠广袤，绿洲和河流错落复杂，连本王也不敢说熟知。你这个久居深宫的傀儡皇帝，如何偷偷安排伏兵？不信，来人，上纸笔。哼，凭你也想画出莫西的地图，简直是天方夜谭。陛下，您久居京城，怎么可能凭空画出莫西的地形地貌？这不是胡闹吗？是啊，陛下，不必浪费时间和魏征怄气，先想想如何逃离大漠吧。慕容统领，举起来看看。是。这怎么可能？陛下所绘地图细致考究，详略得当，算是万中无一的精品啊！这绿洲位置、河流数量、沙漠大小，这些细节都合情合理。这地图甚至还包含大夏以外的世界各地，许多从未听闻的国家。陛下究竟是如何知晓的？定是泰山封禅之后，上苍显灵，将神明之旨赐予了陛下。陛下圣明，天佑大夏！陛下圣明，天佑大夏！魏琛，你还有何话要说？这不可能，假的，地图是假的，地图一定是你乱画的。你一个从未离京的傀儡皇帝，如何久居深宫，却知晓天下大事？是真是假，就让你们的人去辨别吧。来人，把这份地图给太后送去。是。陛下，远处有大批莫西兵马来袭，应该是莫西的先锋大军。来得正好。四大统领听令。臣在。即刻率领伏兵与朕围歼莫西先锋大军，然后一鼓作气杀向莫西王营，直捣黄龙。是。太后，是时候做个了断了。大王，算算时间，茶碗谷的先锋大军应该就快有捷报传来。不好了，大王，公主，我们中了埋伏，先锋大军全军覆没，一个没留。什么？怎么可能？大夏军队这几日应该饥寒交迫，斗志全无才对啊！那大夏的士兵每个人都穿着我们没见过的棉衣，且生龙活虎，战力极强，让我们一触即溃。秦洛，你还真是卑鄙，竟用些偷袭埋伏的手段。那我们现在该怎么办？大王不必担心，虽然他们暂时备好了物资，但大夏人不知道莫西的地形和线路，对我们构不成威胁。没错，大王，再给我支兵马，重整旗鼓，我要亲自砍下大夏皇帝的首级。哦，大王，这是大夏皇帝送来的书信，说要交给公主。哼，这肯定是秦洛送来投降的书信。投降！该死的皇帝！本王不扒他一层皮，绝不放他走。不好，不好！大王，我们快走！
皇帝饶命！大夏皇帝饶命啊！太后，太后，太后！太后，这次你还有什么话说？是本宫输了。跪下，向朕拜服。秦洛，我可是太……朕说跪下！吾皇万岁！吾皇万岁！吾皇万岁万岁万万岁！斩宦官，镇朝堂，稳内政，削藩王，扫蛮夷，扩疆土，平天下。御驾亲征，亲力亲为，奠定大夏不世基业。陛下千古一帝，必将名垂千史。必将名垂千史，受后人世代传颂。朕还有更远大的目标。回京师后，要和皇后秉烛夜谈。陛下已完成历代先帝的宏愿，还有什么目标？当然是征服世界，做球王。